日前，新北国王球团在官方社群释出了林书豪日常坐骑的影片。由于最近呢，他饱受足底筋膜炎伤势的困扰，影片当中呢也拍摄了林书豪接受治疗的片段，但是却被网友质疑这是在进行所谓的静脉雷射治疗，违反了禁药规范。消息一出，也引发了球迷的高度关注。对此，球队也发出声明表示，是在不知道其医疗行为可能会违反规范的情况之下，安排林书豪接受治疗，愿意全力的配合后续药检跟调查，也会慎重反省道歉。很多的人不知道，我是非常怕针。那个男人林书豪原来也有害怕的事情。日前球团官方频道发布林书豪的日常生活影片，由于他饱受足底筋膜炎的伤势影响到诊所进行治疗，但被眼尖的网友发现他做的是静脉雷射疗程，提出质疑，这样算是违反禁药规范吗？因此在网络上掀起讨论。误用吗？误用吗？我觉得我这个东西我比较会相信专业。其他球员不敢多讲，而根据复健科医生的解释，静脉雷射是一种低能量的雷射治疗，有助于活化血液、修复神经病变等等，但是否会进一步影响到运动表现呢？完全没有任何的药物进到身体里，就是把光当作一种治疗的药物了，其实就是打光到进到身体里的意思。它是吸氧能力上升啊，就是我刚刚讲，它可能本来打到中场要下去休息，它现在不用休息，它就等于是提升它的运动表现的啦。对此，台湾运动医学医学会表示，静脉雷射被世界反禁药组织列入禁用清单已经有一段时间了，因为它透过血液的操纵改变运动员的生理状态，因此也建议运动员接受任何治疗最好找专科医师。而林书豪所属球队则发声明说，是在不知道其医疗行为可能违反世界运动禁药管制机构的规范下，安排林书豪接受治疗，愿意全力配合后续药检和调查，也郑重的反省道歉。林书豪后续是否会遭禁赛，还得看职篮 PLG 做进一步说明。见杨宗彦、林奕兴台北报道。